大概几点的时候？大概11点的时候，台风天不要出门，因为就是风很大，然后很危险啊，树很危险。幸好就是小朋友没有在车上。停车场内2棵大树倒塌，压在车格内的车辆上，有的后方挡风玻璃全碎，有的则是钣金被压凹变形。车主游完泳出来，看到爱车变成这副惨状，都很傻眼。来听一下受害车主的说法：带小儿子来上课，上游泳课，9点10分，车这样子有没有觉得很傻眼？会啊，因为都改装品了。小朋友游泳完出来，是哦，对。大概几点的时候？大概11点的时候，台风天不要出门，因为就是风很大，然后很危险啊，树很危险。幸好就是小朋友没有在车上。那么这是在苗栗竹南镇立游泳池旁的停车场，上午竹南刮起强风，当时测到最高的风速是每小时48公里，其中2棵大树不敌强风吹袭，连根拔起倒下来，当场砸中底下的车辆，总共有5台车受损。公所人员获报前来，表示原本预计月底要进行路树健检，把枯树移除，没想到计划赶不上变化，上午杨柳台风还没登陆，苗栗竹南还出大太阳，结果因为强风导致树木倒塌，还砸损5台车，还好当时车内都没有人，无人受伤。公所也将协助受害车主申请国赔。好，这是我们掌握的最新情形，时间还给棚内主播。